大家好，宠粉的姨太又来了。李沁、杨洋以前还谈过，真的假的？是姨太周震南了吗？前几天李沁工作室突然撤掉了置顶好长一段时间的单身声明。要知道李沁自己曾经采访时就说过，哎呀，总有一天会撤下来的。而现在撤掉单身声明等于恋爱？那么女神恋爱了，对象是谁呢？最大嫌疑人杨洋。为什么呢？起因是杨洋和李沁9月份都 PO 了一张同款背景侧颜照片，乍一看就像是情头。今年杨洋过生日，社交平台配文是少年生日快乐，而这些话和李沁在2016年最后一次送给他的生日文案一模一样，这怕不是巧合吧？果然姨太仔细一扒，发现咱们外表纯情的杨洋同学绯闻史里可不止李沁这么一位。从军艺毕业后，杨洋就被李少红导演挑中饰演新版《红楼梦》的成年宝玉一角，可以说是出道即小高峰了。2015年，因为左耳、旋风少女、盗墓笔记持续霸屏后，杨洋成功入驻4大流量。虽然这几年一直在尝试转型，但其演技仍然能打。不同于事业的一帆风顺，杨洋的绯闻史可以说是一山更比一山高，精彩程度简直惊掉姨太下巴。2007年，杨洋和李沁都被选为新版《红楼梦》的演员，一个是军艺校草，另一个是昆曲闺门旦。在长达1年半的拍摄过程中，几位新人演员都是同吃同住，感情培养起来自然快，尤其是气质相配的2个人看起来格外亲密。拍照一定要站在一起，搭肩是必备姿势，有时候搂腰脸贴脸也不觉得有啥不对，但十指相扣就……另外，杨洋在剧中饰演的是成年宝玉，李沁扮演的是少年宝钗。照理说，2人是没有对手戏的，要论相处时间来，自然也不及由一个人从头扮演到尾的黛玉。但每每合影，黛玉蒋梦婕却始终成为了局外人。和他俩在一起，蒋梦婕自带灯泡属性，一不小心就会被屏蔽的那种。于小彤也没能幸免。杨洋被问到最喜欢宝钗还是黛玉时，于小彤小声回了句他喜欢李沁，也是很懂了。那会儿2人社交平台彼此都是双方的第一关注。最秀的是，当年湖南台评选过一个最佳荧幕情侣的奖项，入选的2对分别是一起来看流星雨的郑爽张翰以及红楼梦的杨洋李沁。郑爽和张翰是实打实的荧幕情侣，后面还发展成了现实情侣。宝钗黛可是大三角啊，准确来说宝黛还是双箭头。拿这个奖，官方咋想的咱也不敢问，咱也不敢说呀。官方搞事儿不算，路人也各种偶遇过他们。这种情况要放在现在，姨太就想问你慌不慌。但到了2013年下半年以后，2人就再无交集。杨洋曾在采访中说过，自己的爱情是从18岁开始的，对方是演艺圈新人。捋时间线，那个人大概就是李沁了吧。宣布单身后，杨洋进组简正奇缘与宋茜相识，宋茜是女主，贾静�峰是男主。还是新人的杨洋只落到了一个男二的位置。发布会上，身为女主的宋茜反而同男二杨洋更为亲近，甜言蜜语也是有点甜啊。这时2人就有些零星的绯闻传出。到了15年，则是越演越烈，2人也是毫不避嫌，各种互动。白色情人节是吧？是吗？至今未删哦。15年6月，杨洋、宋茜先后与贾世凯合作，那时就有人怀疑，刚把发展重心放在国内的宋茜签约贾世凯，离不开杨洋的牵线。在江湖上还有传说的卓伟大师专门为他来写了首诗，有第一狗仔的风向标摆在这儿，紧接着2人在那段时间里的各种同款就被扒了出来，同款衣服、同款鞋以及帽子、同款挂饰以及私密性很强的同款手机壳。以前对择偶标准不明确的杨洋也在采访中把年龄差固定在了4岁，而宋茜刚好比杨洋大4岁。紧接着就有爆料称，微微一笑3台手机里都是宋茜的歌。随后杨洋便晒出一张在楼梯仰望的照片，并配文称身怀宝藏总会见一些恶狼，疑似暗示自己被人抹黑。而杨洋经纪人刘源也转发，再次引用剧中的对白表态说，你们的男孩为什么不信任？向来对恶言采取回避政策的宋茜突然连发3条动态高调反击，回应与杨洋绯闻，称目前单身且有自知之明，谢绝炒作，谢绝倒贴，并喊话园长可以领着戏多的小朋友们回家洗洗睡了，将矛头指向了杨洋的经纪人刘源。换言之，这事儿始作俑者是杨洋的经纪人。就在杨洋和宋茜绯闻闹得沸沸扬扬的时候，张天爱与他合作了《从你的全世界路过》，2人结缘。此后又合作了《舞动乾坤》。
当时有传闻原本角色由金晨出演，后来杨洋推荐给了张天爱。另外，杨洋和张天爱合作的一个广告，据说也是临时截胡招领而来。也是因为这场广告，两人间的小暧昧被人发现了。全程杨洋和张天爱两人都是深情对视，拍摄花絮里还没开拍，他们就很自然地牵上了手。有人爆料过，两人确实已经在一起了，有同款，甚至被怀疑穿过同一件衣服。卓婉也插过一脚，表示传闻不是空穴来风。还有李晟在采访中 Q 的杨洋，李佳航就跟着接了句张天爱，看起来好像有点故事那味儿。虽然当时两人正当红，为了避免多生事端才故作不熟，刻意保持着公共场合的距离和交集，但综合前几段来看，这一段算是锤得最轻的。然后就到了2019年，间隔时间较近，不少小伙伴应该对去年的白富美乔欣为爱卑微梗有所耳闻。这里仪态就稍稍的概括总结一下，去年2月份有人在伦敦拍到乔欣跟某男子的挽手合影，然后同款帽子、同款羽绒服、同款鞋通通被扒出来。这款鞋子乔欣上节目时还穿了情侣同款，身上就是被拍合影里的同款外套，就是乔欣吧。再看男方这身形这搭配，确实就是杨洋吧，而且他们俩好像都蛮在乎对方的。乔欣说自己喜欢吃脏脏包、牛角包。杨洋被采访问放假做什么，他说会做饭，就爱做脏脏包、牛角包。乔欣在采访里被问到最近有什么新的打算，他说有人告诉他现在动物越来越少，他想看动物大迁徙。而杨洋在今年初刚被任命为瑞兽守护者，守护藏羚羊，所以告诉乔欣这些野生动物保护知识的是杨洋吗？这么多巧合凑在一起，再否认真的没劲了。可直到现在，双方就是不承认不回应，埋起头来装鸵鸟。纵观杨洋的这4段绯闻，如果都是真的，竟然可以神奇的对应上他事业发展的4个时期：新人期、上升期、稳定期、转型期。作为微微一向很倾城的剧粉，以他以前不能接受小奶谈恋爱，现在如果是和李沁，我可以。李沁也不作妖，长得还挺好看，不像娱乐圈的妖艳女网红。而且两人都是在年轻时候相识、相知、相恋，感情。今天咱们不聊打工人的写实生活，也不聊全员喜剧人的合家欢，就来聊聊杨洋和热巴双向奔赴的甜美爱情。没有错，仪态说的就是那部首播3小时破8000万的《你是我的荣耀》。杨洋加迪丽热巴双点流加高颜值的配置，完全就是神仙选角，都不用刻意搞什么宣传了，两个人完全自带 BGM。热巴再度本色出演女明星，杨洋再度出演游戏大神，都是自己娴熟又拿手的角色，绝对看点十足。那么俊男美女的新鲜搭配组合能擦出怎样的火花呢？咱们一起来看看。你是我的荣耀改编自顾漫的小说，主要讲述了人气女星乔晶晶在游戏中与曾经表白过的高中同学于途意外重逢后发生的故事。二人在浪漫奇遇中相互鼓励，在追梦道路上努力坚守，终于成为了彼此的荣耀。这也决定了故事的看点，除了打游戏之外，就是男女主之间的互动与撒糖。那这部剧的甜度如何呢？绝对超标。这部剧作为 S 加电视剧，被杨洋和迪丽热巴双方寄予厚望，又有游戏《王者荣耀》的首次授权，不仅能够吸引原著粉，还能吸引到游戏粉。而且前段时间的电竞剧《你微笑时很美》因为抄袭荣格的问题，就引来了一波争议。不少网友想看看《你是我的荣耀》这部同样包含着游戏元素的电视剧会有什么表现。神奇的是，一向对流量明星比较苛刻的网友，看过首播之后竟纷纷给出好评，就连原著粉都表示剧情非常的还原，和小说8、9不离十。还有人说有重温微微的感觉。微微和荣耀原著都出自作家顾漫，不少网友认为5年前的微微才是永远的神。这部剧是很多女生读的第一部言情小说，杨洋所演的肖奈大神更是成为了偶像男主季的天花板。所以这次《你是我的荣耀》预告放出后，很多人都表示杨洋和热巴没有 CP 感，演的痕迹太过了。没想到看了正片惨被打脸，杨洋和热巴的 CP 感真的绝了好吗？随便甩出一张图都是让人直呼好配的程度。这张亲吻照更有感觉了，热巴小女人秒变女王，踮起脚尖扶着后脑勺，标准的女生亲男生的动作。剧中结婚的画面也磕晕了一大波人，杨洋经典的黑西装搭配白衬衫蝴蝶结，热巴白色抹胸婚纱美丽动人，一个眼神对视我人没了。当然也有不同的声音，
不少人看完更新的8集后都说还没有鹅厂安排了1周的预热物料甜，不管是拍摄花絮还是拍摄的宣传片，甜度远远的高于正片的内容，只能说磕糖还是需要耐心的。前8集编剧预埋了很多暗线，不是那种为甜而甜的烂俗甜宠，尽管2个人是同学，发展的进程更像是普通人。仔细看会发现，前8集的剧情中2个人已经动情，只是他们都没发现而已。换句话说，他俩这堂还没到火候。当然啦，有一点必须承认，杨洋与于途这个角色完美契合，高智商加高颜值加高冷学霸，简直就是量身定制。女明星乔晶晶完全就是热巴本人。作为浓颜系女明星的代表之一，热巴塑造这种类型的角色基本上就是本色出演。例如之前的高文一角，迪丽热巴就把角色的性格特点完美的诠释了出来。叛逆的集美不用担心，作为甜宠剧中的爆款制造机的顾漫，你可以不相信别人，但顾漫笔下的甜宠绝对可以放100个心。何以笙箫默，微微一笑很倾城，姗姗来迟哪个不甜？说是甜宠，到后面绝对能甜到发蒿，请把顾漫甜宠 YYDS 打在公屏上，2大顶流加原作者坐镇，这部剧想不火都难。在全网热度榜上，你是我的荣耀牢牢占据着第1的位置，与第2名北辙南辕拉开了较大的差距，可以说是一骑绝尘。那么这部剧到底精彩在哪儿？咱们一起来掰扯掰扯。1、制作质量诚意满满。看名字和简介就知道这部剧和游戏有关，剧中相当多的一部分剧情就是在游戏中进行，一些游戏画面的动画制作就看得出满屏经费在燃烧。在剧中每次乔晶晶练习游戏时，总会适时的插进一些游戏画面，而当这个画面用高水准的特效来呈现时，对于本身就是游戏玩家的追剧观众来说，代入感爆棚。在古装剧中颜值和造型饱受吐槽的热巴，这次也终于扬眉吐气了一把。饰演的大明星乔晶晶出场第1个镜头就看到纤细婀娜的背影，身着白色长裙远眺窗外夜景，充满了氛围感。转身回眸，精致五官和仪态相当惊艳。更绝的是，乔晶晶拎着裙摆走上红毯时，背景变成了璀璨星河。顺便，屏幕上出现了演职人员的名字，创意十分唯美。值得一提的是，剧中主演都用了原声，还都很贴脸，真挺赞的。2、剧情流畅，甜度刚刚好。你是我的荣耀这部小说本身并没有十分特别的地方，就是游戏加小甜文的设定。但是原作者顾漫的优势在于他的写作速度十分慢，慢工出细活，在人物情感烘托和塑造方面是网文界同类题材作者里当之无愧的大神级人物。仪态在看过简介之后，一直担心这部剧没能拍出原作的精髓，却得了时下很多青春偶像剧的一贯毛病：剧情拖沓、注水严重、情节失真、桥段狗血。但连看8集之后，暂时还没有发现以上问题。男女主感情线符合常理，没有强行掰嘴硬塞糖，更没有各种狗血烂俗的桥段。当然，这也得益于原著作者顾漫亲自担任编剧，所以《你是我的荣耀》绝对有可能成为一部爆款剧。3、演员演技在线。一部电视剧能够拿下收视第1，除了电视剧本身内容够精彩之外，还离不开演员的精彩演绎。这部剧的演员阵容相当豪华，不仅有杨洋、迪丽热巴这对帅哥靓女，还有潘粤明、王彦霖这样的老演员撑场。你是我的荣耀是杨洋自微微之后再度出演顾漫笔下的角色，而迪丽热巴则在克拉恋人之后再度出演女明星的角色。杨洋作为军艺校草，在颜值方面自然是无可挑剔的，但他的演技一直并没有受到广泛的认可。不过大家不要忘了之前的全职高手，杨洋饰演的叶修绝对好评满满。如果是一部文艺或者其他严肃题材的电影，杨洋的演技和那些真正的实力派演员比起来，可能会有点露怯。但对于高冷学霸这一类的角色，杨洋的演技完全够用了。相对于杨洋，热巴身上的争议似乎更大。2018年，他凭借评分只有3分的漂亮的李慧珍获得金鹰节视后以后，水后成了他甩不去的标签。话虽这么说，但在这部剧中，热巴的演技还是在线的。那种日常的自信张扬与霸气，简直信手拈来，很有大明星的派头。居家打游戏时的憨态和活泼也呈现得很好，学生时代的那种少女和青春懵懂、略带羞涩也毫不违和。上一个镜头还是满怀期待的笑容灿烂，下一秒就是呆滞，表情转换自然流畅。总的来说，这部剧亮点满满，妥妥的爆款。但值得吐槽的地方也有，首先就是杨洋这次角色于途的人设与全职高手中的叶修高度重合，似乎还有点笑奈大神的影子。
不论是于途打游戏教导乔晶晶，还是和朋友翟亮打趣，都有种叶修复生的感觉。其次是打游戏的戏份有点太多了，前8集提及王者荣耀的频率太多了。虽然这部剧确实是鹅厂出品，也拿到了游戏授权，但为了推广游戏剧情，植入占比也太高了，全程只有打游戏，让人一脸懵。对于不是王者荣耀的游戏粉来说，的确是个考验。虽然男女主打游戏相处的甜蜜劲儿确实齁甜，俊男美女搭配也让人看得舒服，但过度穿插游戏难免会在一定程度上影响剧情发展。除了这些，剧中的滤镜也很奇怪，简直就是给主角开了磨皮，皮肤光洁如初，毫无瑕疵。但某个镜头一转，脸上瑕疵又暴露无遗。乔晶晶在打游戏时那怼脸阴黄，显然滤镜开的不大，能看到许多皮肤的瑕疵。后面剧情展示中，乔晶晶的下眼袋都出来了，热巴即便颜值扛大，也扛不住这死亡滤镜啊！同一个场景下，前一秒的镜头中，热巴的眼睛还是大而明亮，下一个镜头眼睛突然就肿了，下眼袋增大，眼睛也小了一圈，状态十分疲惫。前后不联系，这应该是剪辑的锅吧？虽然如此，但瑕不掩瑜，剧还是好看的，要不然以太也不会一口气看8集，还给大家强烈安利啦！闹剧荒的集美，这部剧赶紧安排上。好啦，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啦。如果喜欢四姨太的视频，就请多多点和关注，四姨太每天都会更新精彩娱乐资讯哦。